from the number one medical aesthetic skincare brand. Go beyond injections alone with new PTOX by SkinCeuticals. 大家好，今天是温哥华时间9月26日，欢迎收看本期的港闻播报，我是 Cherry。不知道大家有没有为续房贷而感到苦恼？现在好消息来了，加拿大金融机构监管办公室 OSFI 宣布，从11月21日起，贷款机构在借款人进行续贷时不再需要进行压力测试。这一个政策的变更给广大房主带来了更大的灵活性与选择的空间。这项新规主要适用于那些想要更换贷款机构的未投保借款人。此前，借款人在续约房贷时，即使只是单纯的转贷，依然需要通过压力测试，这无疑增加了借款人的负担。OSFI 的决定反映了对市场反馈的重视，同时也承认了之前政策中存在的不平衡。压力测试的核心目的是确保借款人在面对财务压力时能够承担贷款。例如，借款人需要证明自己能够以比当前贷款利率高出2%的利率来支付贷款。这在市场利率攀升的情况下给许多借款人带来了较大压力。数据显示，过去两年内加拿大按揭贷款利率几乎翻了一番，达到最高超过6%。对于那些首付超过20%的未投保借款人来说，想要通过压力测试的门槛可谓异常艰难。 OSFI 负责人彼得·劳特利奇表示，此次变更更是考虑到了行业的反馈和市场实际情况。根据数据分析，压力测试未能显著减少借款人的风险，因此监管机构决定采取更灵活的措施。他指出，在单纯转贷的情况下，并没有出现不负责任的贷款审批，这意味着未投保借款人在续贷时将不再受到不必要的限制，能够更加自由地寻找合适的贷款机构。对于这一政策的变化，按揭行业的专家纷纷表示欢迎。按揭经纪人罗恩·巴特勒认为，这一措施对所有正在续贷的加拿大家庭都是一个好消息。他提到，取消压力测试将有助于借款人更容易地比较不同银行的利率，从而获得更有利的条款。借款人将不再因为压力测试而被迫留在高利率的贷款机构，进而能够更好地享受市场竞争带来的利益。随着 OSFI 的这一新规实施，加拿大房地产市场也可能迎来转机。专家们普遍认为，取消压力测试将激励更多借款人主动寻找更合适的贷款方案，有助于活跃低迷的市场。值得一提的是，这一政策的放宽正值联邦政府也在逐步放松其他按揭贷款政策之际，例如购房者将被允许在价值超过100万元的房产上支付更低的首付款，首次购房者还可以将还款期延长至30年，而非之前的25年。这一系列措施无疑为希望进入房地产市场的家庭带来更多机遇。对于即将到来的政策变化， OSFI 表示已经在与金融机构密切合作，以确保他们为新规做好准备。彼得·劳特利奇指出，大多数房主在续约时倾向于选择留在原贷款机构，因此他并不认为这一变化会对市场产生重大冲击。OSFI 的决定无疑为加拿大家庭带来了希望，让他们在面对续房贷时多了一条出路，借款人可以在更少的压力下享受更优惠的贷款条件。面对不断变化的市场环境，大家或许可以借此机会重新审视自己的按揭贷款策略，做出更加明智的选择。为了让油管的算法可以更好地推荐我们的节目，让我们的声音传播得更远，希望大家能够多多为我们的视频点赞，感谢大家的支持。好了，让我们来接着看今天的第二条新闻。就在今天周四上午，大温地区很多人又被震醒了。根据美国地质调查局的报告称，凌晨4:05，温哥华岛和低陆平原之间发生了地震，即萨尼奇半岛和圣胡安岛之间的哈罗海峡发生了4.0级的地震。美国地质调查局估计，地震震源深度为52公里，并未引发海啸风险。加拿大地震局表示，大维多利亚地区和大温哥华地区的数百名居民报告有震感，还有数百人向美国当局报告了这一情况，但目前没有造成任何的损失报告。
BC 省和华盛顿州很多人在地震发生后不久就在社交媒体上发布了消息，一些人称地震让他们从床上惊醒。加拿大自然资源部高级研究科学家和地震学家约翰·卡西迪告诉1130 News Radio， 由于地震的深度，大温地区会感受到同样的震感。不过地震专家表示，由于震源深度有55公里，即使人们就在地震的正上方也不会造成任何的损害。加拿大自然资源部地震学家约翰·卡西迪认为，周四的地震是一次性的，不是更大规模地震的一部分，最有可能的情况是不会再有余震。一位拨打媒体的居民表示，他们在北温的家中被地震震醒。北温艾奇蒙特的阿迪尔分享震感表示，当时只是凌晨4:06，我还在床上，震感持续了2秒，也许是3秒，房子里的一切都在摇晃，你感觉就像在打滚。他还只听到了嘎嘎声，家中有几盏枝形吊灯，也许浴室里也有一些东西在摇晃，但他认为不足以推翻任何东西。今天早上也有大批华人朋友在社交媒体上发帖称，地震了，睡着睡着就感觉到晃，吓得坐了起来，确实在晃。温哥华刚刚地震了，感觉晃悠了一下，整个人都清醒了。就在上个月，联邦和省政府宣布 BC 省已启动了早期检测系统，在可能造成破坏的地震发生之前提前几秒钟发送通知。居民称，当检测到足够强烈的地震时，警报将通过手机、广播和电视自动发送给 BC 省居民。加拿大政府针对留学生出台更加严格的限制，令业内观察人士感到担忧。他们警告说，高等教育的持续不确定性可能会严重损害加拿大作为一个有吸引力的留学和移民目的地的声誉。移民部长马克·米勒上周宣布进一步收紧留学生人数上限，未来2年的招生人数再减少10%，而且现在还包括之前获得豁免的研究生和博士生，同时增加了对研究生工作许可计划的资格限制。代表全国97所公立大学的全国性组织加拿大大学联合会的主席表示，渥太华出台的一系列新限制对大学和学院造成了地震般的冲击，削减留学生数量导致全国各地的学校都出现了预算赤字，包括魁省和安省，因为留学生的学费是本地学生的4到5倍。安省基奇纳一个连接留学生招聘人员和高等教育机构的平台 Apply Board 联合创始人兼首席执行官指出，加拿大的全球声誉确实在不断变化。巴西里本人于2011年从伊朗来到加拿大留学。他说，过去10年，加拿大一直是留学生的首选目的地。然而，加�拿大目前的排名已跌至第3位，落后于美国和英国。BC 省 SFU 大学研究加拿大留学生政策的助理教授麦卡特尼指出，大学和学院的应对能力并不灵活，因此需要时间来调整和适应巨大的政策变化。他说，现在宣布的每一项政策都更加刻薄，对留学生更加残忍，让他们的生活变得更加艰难，让他们成为公民变得更困难。麦卡特尼认为，最近一波对留学生的限制更多是出于政治动机而非政策战略。尽管各大学仍在统计官方的入学人数，预计将于10月份公布，但迄今为止的数据表明，留学生的入学人数将比预期的还要低。新政策造成的混乱很可能会迫使那些本可以为加拿大做出巨大贡献的优秀学生转向其他国家，这确实让加拿大失去了我们所需要的医生、工程师和企业家人才。包括联邦政府、金融机构及电讯公司等多个大型机构纷纷取消或收紧让员工在家工作的政策，越来越多的雇主规定员工每周到办公室工作的时间，有些则警告说，如果拒绝就范，就会做出处分甚至是解雇。从本月起，联邦政府要求员工每周回办公室上班最少3日，比之前规定的每周2日为多。此举引起了代表公务员的工会之一加拿大公共服务联盟的抗议。该工会认为，在家工作有助于提高生产力并改善工作与生活的平衡。然而，联邦政府态度依然强硬，表明不遵守新规则将会受到惩处。负责监督政府支出和公共服务规则的国库局发言人表示，如果员工故意不遵守相关协议，其上司应考虑采取相关且循序渐进的纪律措施，这包括口头警告、发警告信、停职停薪，甚至是解雇。
根据红利金融的发言人表示，今年较早前已将每周在办公室上班的最少日数从2日增加到3日。加拿大人寿保险公司从9月9日起已要求员工每周3天回办公室上班，包括每个周二和周四，另一天则根据其部门的要求而定，部分员工可以例外，而管理层则维持每周需在办公室上班4至5日的规定。电讯商科研 TELUS 指令在接电话中心工作的员工每周必须回中心上班3天，否则可以领取遣散费离职。代表科研的这些员工的工会已从 BC 省最高法院取得临时禁止令，以阻止该公司在等候仲裁期间执行此规定。科研发言人承认，该公司正在向认为这种工作方式不符合其需求的电话中心员工提供优厚的自愿离职方案。在渥太华，市府约85%的员工在每个工作天都必须到工作场所上班，其余15%每周至少2天。根据商业地产经纪公司 Collis International Group Inc. 的数据，在过去3个月以来，在渥太华市中心上班族在办公室工作的比例平均为疫情前水平的49%，多伦多市中心为61%，温哥华为64%，维多利亚为74%，卡尔加里为66%，满地可为59%。多伦多市长邹智慧较早前曾表示，对办公室上班的人数大减导致市中心市面变得清冷而感到担忧，但其后补充说，当谈到回到办公室工作的问题时，应由雇员与员工来决定怎样安排才是最好的。多伦多市政府在其官网称，混合式上班政策要求市政府员工每周至少在办公室工作2到3天，具体情况视乎其职务而定。好了，以上是本期港闻播报的全部内容，感谢大家的收看，我是 Cherry， 希望大家能够多多为我们的视频留言点赞，那我们下期节目再会。